胖叔最近2个长辈及朋友都罹患癌症过世，癌症让世人为之色变，患病之人就像和死神建立联系，随时等待住他的召唤。但癌症真的有那么恐怖吗？但现在被攻克的癌症越来越多，治愈率也越来越高，但为什么还会有癌症在近几十年没有进展的说法呢？关于癌症，有著太多的内容要说，从古到今，癌症有著怎样的发展历程吗？近现代，癌症的治疗技术到底有什么突破呢？说到癌症，我们到底面临住什么呢？ Kate， 你问的这些问题，也是胖叔最近一直在阅读及学习的美国知名医生、肿瘤专家悉达多·穆克基表述的。他用这一本专业的《癌症传重病之王》带我们来认识这一千古难题。悉达多·穆克基，肿瘤学家、血液学家、科普作家，普利策奖获得者，哥伦比亚大学医学中心助理教授。他拥有斯坦福大学生物学学士学位、牛津大学免疫学博士学位，以及哈佛医学院医学博士学位。他的研究主要集中在癌症治疗和与血细胞有关的基因功能上，著有《癌症传》《重病之王》《基因传》《众生之源：医学的真相》，其中《癌症传》荣获普利策奖，并被改编成3集长达6小时的纪录片，由美国公共电视网播出。这是一部恢宏、深刻和饱含人文主义色彩的癌症传记，讲述了癌症在几千年前首次被记录，一直到21世纪人类认识、治疗和征服癌症的过程，并对癌症的本质有了全新的理解。作为医生、科学工作者和普利策获奖作家，穆克基以细胞生物学家的精准、历史学家的视角和传记作家的热情来审视癌症，记录了几千年来人类的抗癌战争，最终为读者带来这部内容震撼的癌症编年史。自从有亲友人得过癌症后，胖叔就对关于癌症、营养学的书籍开始感兴趣，只为了心底有那一份想探索这个未知问题、寻求平静的方向。曾经看过亲人在癌症专科病房的灯火通明、人来人往，见识了人们因为绝望而嚎哭，因为一丝希望的喜极而泣，因为小小的帮助而感激涕零，在这个情绪堆叠的地方，让人潸然。40年前，肺炎、肠胃病痢疾成为人类最大的杀手，癌症仅仅排在第7位，而40年后的今天，癌症高歌猛进，成为仅次于心血管疾病的人类第2大杀手。本书的题记上说，美国1/3的女性和1/2的男性会得癌症。这样算来，一对夫妻终生不得癌症的概率仅为1/3。如再考虑双方的父母，一个人在一生中都不接触癌症患者的概率不会超过1/7。胖叔，按照作者的推估，只有3.3%左右的人不会有癌症几率，那可能有癌症的几率好高呀。是呀，最早的癌症故事可以追溯到古希腊历史学家希罗多德在公元前440年撰写的历史。波斯国王大流士的妻子阿托莎患了一种不寻常的疾病，这种疾病呈现出一块流血的肿块，这是一种恶性炎症乳腺癌造成的症状。因为这个疾病，阿托莎变得虚弱，最终在一位希腊奴隶的帮助下切除了乳腺。阿托莎最终活了下来。为了感谢这名叫德摩西迪斯的希腊奴隶，她让丈夫大流士远征希腊。希波战争，后来爱琴海千帆竞过，斯巴达300勇士故事流传。在这个古代世界中，我们可以惊讶地发现，3000多年的治疗癌症的医疗方法是切除肿瘤，医疗技术日新月异的今天同样是如此。对付癌症的医疗手段似乎没有进步，事实上对抗癌症的故事充满了创造力、适应力和毅力，但是抗癌的过程也是一个充满狂妄、专制和误解，乃至骗局的故事。这本书填补了在癌症上的缺位，它告诉了人们癌症是一种与年龄相关的疾病，其发生的概率有时呈指数性的随年龄增加。例如刚才提到的乳腺癌，30岁左右妇女患病的概率是1/400，而到了70岁左右的妇女，每9个人就有1个人患乳腺癌。What？ 事实上，人类永远无法消灭癌症，就算其他人类杀手类型的疾病消失了，癌症也不会消灭，癌症就是我们身体的原罪。同时，现代生活的结构和变化改变了癌症的范围和诱发发生，好像癌症也在随着人类的生活方式共同进化。癌症是由单一某个细胞的生产失控引起的疾病，这种增长是由突变引发的 DNA 变化特别影响了基因，煽动了无限制的细胞增长。在一个正常的细胞中，强大的基因回路调节住细胞的分裂和死亡，但是在癌细胞当中，这些回路已经被打破，释放了一个不停分身的目标。我们的细胞分裂使生物体能够成长、适应、恢复和修复，让生命体能够生存，而这种机制一旦被其他因素改变，
它就会以牺牲我们自身安全细胞为代价去实现癌的生存。而这些癌细胞或许比我们的正常细胞更完美，它生长速度更快，适应能力更强，且通过血液系统活动范围广泛。现实中，正常细胞和癌细胞的成长和生存之间的连结，远比我们想象的更紧密。在希波克拉底时代，人们认为癌症的致病原因是体内的黑色体液淤积不化。应对这种体液说，促使医生在毫无办法的情况下，采取了盖伦的体液疗法，采取一系列放血和通便的形式，以挤出体液，庞福身体是一块吸入过饱的沉重海绵。18世纪维萨里和马修贝利通过解剖学看到了癌症的现象和癌变，直到解剖学的出现，才改变了千百年来根植于医患心中那条栩栩如生的黑胆汁通道以及肿瘤中的体液，终于从我们的图画中消失不见了。19世纪化学科学在工业革命的带动下迅猛发展。1902年，居里夫人在数百吨沥青铀矿中提炼了0.1克新元素。这种金属元素位于元素周期表的远端，它能在黑暗中自然发出幽蓝的光，同时释放出高强度的射线。这种较雷的元素介于物质和能量之间，也可以自行分解成为能量。人们逐渐发现这个元素能够直接击碎 DNA 链，继而细胞死亡。很快这个发现就被应用到了癌症治疗上。但放射治疗的方式也是导致其他正常细胞死亡，导致头发、指甲、皮肤脱落，甚至让人们的免疫系统无法修复的损伤。是的，在治疗过程中，人们也发现癌症会转变，能四处游动。期间为了避免正常细胞被误伤，人们研究了细菌、病毒和合成药物的定向性来摧毁癌细胞。实际上目前的药物都无法达到精准靶向，特别是绒毛癌和脑癌的出现。绒毛癌是一种胎盘癌症，比白血病更为罕见，往往生长于妊娠异常的胎盘组织中。当灾难降临时，新生生命和孕妇都无一幸免。脑癌的出现则源自人类自我进化的保护血脑屏障，这个系统能够避免毒素进入大脑，同时也让治疗药物被挡在神经系统之外。癌症治疗手段。胖叔，我所知的当今治疗癌症最常见的手段是放疗和化疗，两者的治疗方法都受制于患者自身的身体条件，都会造成人体正常机能的损坏。化疗药物的使用数量和使用机制都受制于骨髓，骨髓因为是细胞工厂决定了毒性的边界，也限制了毁灭性化疗的能力，骨髓被称为红色天花板。而放疗在摧毁癌细胞的同时，周围的正常细胞也会由 DNA 损坏产生不可逆的损伤。对于那些易于转移的癌症来说，放疗只是事倍功半的效果。更让人惊讶的是，使用化学物质和 X 射线也会突变导致癌症。有些治疗之后癌症的复发，可能是这些因素激活了其他细胞的原癌基因造成的。没错，我们身体本身就具有癌症基因， DNA 分子之间一点错配就会导致原癌基因的出现。人类2万个基因，一个癌症样本中至少有40到200个突变。正常细胞的基因组是相同的，但是癌症的基因组序列是独一无二的，每个病人自身携带的癌症更是独一无二的。而癌症的最大杀手碱转移能力，这是其他所有人类疾病都没有的能力，这也是科学在苦苦追逐的解决方法。因此在人类的这场抗癌战争中，充满住失败、悲观、失望，但更多的是坚韧性、创造性、生命力。医护者和医学家在成功和失败之间挣扎，患者和家属在绝望和希望之间徘徊。但是人类逐渐在抗癌的道路上，人类尽管征途漫漫，但是人们始终怀有一个强大的信念，健康的生活方式，愉悦的心情状态，保持希望，幸免遇难。胖叔随便讲，大家随便听。喜欢听更多好书，记得点喜欢及小铃铛订阅哟。